说的那个脚底特效，我突然想到我的精灵套，我从来没有仔细看过它的落地特效，我现在来看一下。然后有一圈紫色，那圈紫色的图样看起来好像就比较普通一点吧。然后它其实落地有一点点那种紫色的小光点，但是不是很明显。落地之后一些蹦开的那种紫色小光点，哎，我完全没去注意到哎，那个蹦开紫色小光点在大世界跑图根本压根不会看到，你顶多就看到这个紫色的圈，大世界那种小小的，在你眼中就是一个紫色的圈而已，没有其他任何细节。这样放大看，稍微有点细节，但看起来也是糊糊的，有点水。哎，毕竟是第一个能力套装嘛，比较水，好像也是正常的。就跟纸鹤比起来真的是挺水。那再来看，我想看那个漂浮的定格瞬间。等一下，那个漂浮瞬间的那个翅膀特效定格的话，有办法定格住吗？我有点好奇。不是太慢了，等一下哦，我想一下怎么用。啊，春天这个 bug。跳舞，我发现那种动态的，就是那种动态的那种效果，好像是没办法定格瞬间，就是应该说你的人物是可以定格，但是它那个特效动态特效没办法定格住，它会瞬间就不见，就我也没办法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看这个台子好了。想看一下那个翅膀特效，我现在还是觉得这个翅膀，我现在还是觉得好看的，但是能力的话已经就是被纸鹤取代了。那这个就是旧版本的眼泪，要不是它长得实在太美了，不然我这个能力派是压根不会抽它，这就是我的唯一的例外，就是你。冰箱，然后把距离拉大。让他看，然后用这样子，等一下，镜头往上瞧，我可不可以跳起来瞬间拍？没办法定格瞬间那个特效的话，只能用拍吧。哎，跳得太高了，等一下，那我镜头往上拉。哎，还不够高哦，等一下，我懒得调焦距，再上来一点。再上去。哎，这边应该看到了。哦，哟嘿。我感觉这个只能用录影截图了吧？在方面叫他们，我好像第一次这么近看诶，这个翅膀特效。哎，因为他是我喜欢的紫色系，我多看几遍。以精致度来说，还是紫鹤啦，而且能力还比较快。但是这一套的话，如果我觉得对于一些那种比较喜欢慢步调的妈妈来说，精灵感觉还挺适合的，就很美。你只要把那个连打漂浮关掉，它就是个正常漂浮套。它那个原套的功能根本就不是个正常套的该有的感觉。但是它的那个好处就是它每按一次，它那个翅膀就会刷一次那个光效跟音效。算它的特色，算一跑出来说，真的是个累赘。它在我眼中已经变成是个美丽废物，但你还是很美。所以你问我会不会后悔呢？我还是不后悔。那想来每次一放大看着我的精灵还是这么美。靠北玩到，好了，先录到这里。